各位好，欢迎来到生进小教室乐高免费教学课程。今天这个单元是一个简单的机械结构，利用双滑轮组装成一台小轨道车。组装好轨道车之后，你可以利用科技砖来创作自己的轨道，也就是排杆。要留意的是，轨道的宽度是 M 的单位，就是排杆宽度的单位。或是你也可以利用一般的砖块创作出自己的轨道，例如1x4、1x6、1x8，并且在上面加上薄薄的平面薄片，就好像影片的范例一样。接下来有关详细的组装步骤，你可以参考，也可以跟我一起来组装。今天的影片介绍到此，欢迎你参考生进小教室其他的 Widow 2.0 以及 Evisa Milestone 的免费教学频道。课程介绍到此，别忘了支持我的影片，订阅以及点赞和分享哦。好，我们下次见。